看到没有，它是一个包挂，用来当耳环太出彩了。可惜另外一个是粉色不搭，如果另外一个是绿色系和蓝色系就太搭了，搭 Indigo 风格，搭很多弗朗明哥风格一定很酷。我问一下它有没有其他颜色，它搭了个粉色，你看看。什么叫天堂鸟？从来没想过自己的家里可以插上自己院子里的花，而且还是天堂鸟。这个植物其实就在泰国就叫做香蕉树的花。看一下管家的搭配，中间还有这个，漂亮，小亮亮。看我们家的天堂鸟藏在什么地方，一只红杏出墙去，鸟，天堂鸟，啊。